中国公公给越南老丈人家打地皮的第一天，几番周折，终于借到了搅拌机。公公自制的铺水泥工具，没多久就铺好了一个房间。越南师傅被震惊，这效率真的太高了。今天一早起来就在铲这个地皮了。昨天我们找的2个师傅的话，就叫一个帮忙来一起打地皮，一个的话就粉刷那个窗户。小弟啊，小弟。你问那个搅拌机的师傅他怎么说？他借不借？他有一点愿意，有一点不愿意。为什么？这次叫那个师傅过来做给我们买，然后他有一点太生气了。意思就是，那个姐夫是跟他一起在那里做的，但是他每天都是做一点，他要去喝酒玩嘛，人家也受不了，人家就愿意来我们这里，所以他就说我们抢了他的人嘛，他不想给借了嘛。那还能不能再找别的？看一下那伯父还能不能找谁？那先去问一下他。我抓紧做了。他说，那你们不会叫那2个师傅去找啊？为什么要来找我的？叫这个师傅重新再打电话问问。这么一说的话，他不借也是在情理之中，我们都不知道。这师傅还叫我们去问。现在我跟小弟去拉一下那个搅拌机，看能不能拉回来。然后的话，如果有什么，就是叫这个师傅跟老爸说哈。只要下点雨，小舅子他们的摩托车就放在这个3盘扫架下面，爬不上去家里。搅拌机是找到了，跟别人也说好了，现在找不到车拉，人家出去了，要等到中午。他说等到中午，他现在在去县城。昨天明明说好的，那个之前叫来做房子那个包工头又变卦了，真的是耽误很多事情啊。先回家吧。今天早上的话，这个姐夫还有找的这个师傅，先把窗户刷了吧。日落之间，斜阳融在小河里。他说我们打这个地皮好大的，以后看这个房子又宽又大。以后来晒稻谷嘛，然后的话下雨天也不脏。他说嘛，你嫁这个老公是真够好哦，对你这么好啊。哪里啊，小小事情，应该做的。他说他家里面都是儿子，要不有个女儿就好了。他马上叫你给他找个老公。对吗？他说时间长没来我们这里，差点认不出来是我们家房子了。这岳父的朋友啊？这是一个伯父，在我们家旁边这里。哦。这个伯父刚才在外面没看到我公公，他过来说：“哟，那个是谁呀？”我说：“是我公公。”他说：“太好了，公公也来帮忙上了。”现在是中午11点，然后这哥嘛，他刚去县城回来，就给我们拉这个搅拌机来了。不过这个路前天好好的，堂哥又挖一点泥巴放在这里，现在不知道怎么上来了。一下雨来，这个路就真的有点麻烦，差点把这个搅拌机倒下去了。这是最完美的一天啊，你也想要吗？生活可以不那么复杂，就这样虚度着。我们叫他拉那个搅拌机过来，他就要30块钱。这才昨晚做的，又放冰箱的，有什么嫌弃啊？都是我一家人吃的。可以吃哈，将就着吃吧。我也是随便，反正还能吃的就吃哦，就不浪费。吃中午饭了，今天的话就炒一些清淡的。这个是空心菜，小弟啊，这是什么内脏啊？猪的。还有一些黄瓜。老爸，我喝酒啊！不错。哦。等一下，不要动哦。好。爸爸还是第一次看到这个搅拌机的。
老爸，在中国的搅拌机不是长这样子吗？大吗？比这个大。下午我们开始打房间里的地皮了。小邱的话是负责淋水，小舅子就把那个沙浆吹进来。晒好的衣服味道很安静，一切都是老爸用的这个推的是爸爸中午他自己做的，他也想得到用这个来方便一点。爸爸有点厉害。我们家里面这个水不够，所以呢，弟妹刚刚跑去堂哥家，借他们用一下。不用太久就能走到目的地，人来人往里满是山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这个越南师傅打地皮的想法跟我老爸的是不一样的。那个师傅说，直接打一层薄薄的，然后再打第二层。我老爸的意思就是直接一次性给它推好，这不一样吗？果然意见都不一样。这个师傅这次要学一下老爸用这个来推。是。他说看看好不好用。他也想学习一下了，因为做这个很快。他说你公公做这个地皮有点快哦，比我做那2层的还快，所以他说来学习。他不会用，用不了。不会用。紧啊！放这里，放在上面，放上面，你放嘛，放在上面吧。你自己来啊，你自己来啊。厨房这一间差不多也打完了，老爸再把它抹一下。现在的话开始打这个小房间了，今天师傅还没刷好，2个窗户1扇门刷了将近1天的时间了，还没搞完。老爸说先打地皮吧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你想要什么？蛋糕就好了。蛋糕啊？我送你一个大红包，好不好？因为今天我们家里都在忙，没时间出去。一会儿我给你看看订个蛋糕啊。可以订蛋糕就好了。中国小伙在东南亚越南农村老丈人家里的生活视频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，拜拜。中国公公给越南老丈人家里打地皮的第2天，新买的水泥和沙子终于送到，没想到小舅子家门口的路太难走了，一家人想尽办法才能把材料运送到家门口，有机会一定要把路修了。昨天打完厨房和有房间的地皮之后，买的这个沙不够了，因为爸爸说要打厚一点，这样子它才好。是，爸爸说太薄的话，要像之前这个，那就没必要打，要打会打厚一点，这样子来时间长。水泥口袋要拿去哪里啊？这个的话是有人回收的，弟妹说放好一点，到时候拿卖。他们拿的不是几千万，我要打可是。好，不要保存下来了。今天出了点太阳，小舅子家的这个路嘛，它就干了，不知道下面那里能不能爬上来啊？下面那些啊，就是你堂哥家挖的那个烂溪泥巴，可以的。刚才老爸下去看，他说可以上的，能上来就行。那刚好今天就是叫别人把沙拉回来的。是啊，拉回来，然后明天应该可以开始打地皮。我也不希望这2天有下雨了。今天的话还要再拉2.5方那个细卡2方的格，2方吗，爸爸？2方格。因为在那时候拉多的话也放不下。是我们家这里，它就窄，很重。下次不要装那么满。感觉我看出来一点。对，其实我刚来的时候看你现在大多了，那时候像小鸡仔一样，瘦瘦的。那个时候，去上班啊，去打工啊，1个星期啊，然后他换白天和晚上嘛。上白天夜班，晚上夜班。是，然后受不了。这个沙要拉到后面去吧，通掉了。把剩下的这个沙放在一堆，然后
等一会儿好给别人拉那个水泥还有沙子来。家里这几天一直在干活，有点脏，丈母娘在收拾呢。水泥还剩下几包，可能还要再买个6包水泥来打外面的这个地皮。这是打好的地皮，目前的话还没清光，因为小舅子想的就是以后嘛，他想贴地砖。他说你做起来这样子已经很好了嘛，所以呢，他就说什么时候他装上地板都可以赔我。其实这样也挺漂亮的呀，在楼下嘛。我觉得是这样子，如果清光的话，就会稍微省钱一点，因为不用安地板了嘛。我觉得安不安地板都是无所谓的。楼下嘛，这个房间的地皮也已经是打好的了。小秋，你看楼上我们都贴了地板砖，还有楼下都贴了这2个房间。如果这里不贴的话，感觉格格不入的。反正做都做好了，我们就将就一次性把它做好就行了呗。我的想法就是说嘛，看你挺辛苦的，就能省一点就省一点。都做好成这个样子了，也不差这一点事情了。哦呦，怎么掉下来了？小舅子说这个荔枝熟了嘛，然后他就砍下来，快点过来看。哇，这一大排全都是。哇，很安逸啊，你看，全熟了。哇，可以吃了。慢一点啊。好甜好甜。这小个眼睛大大的。看下地没有？你要拿走吗？他眼睛看着你，看到你的时候，看着很像你。像妈妈，真的长得很帅啊。一家人都来摘这个荔枝。小弟，你砍下来了，明年他还会结吗？会的。会啊。太老了呗。哦，太老了，结的不甜是吧？甜。我看。意思说砍给它长那个树丫。有一些都坏了。这个不要了。一大批。好。这个树有10多年了。10多年了吗？会选位置啊，这个老母鸡，它下蛋这个地方，别人找都找不到。这也要砍吗？随便砍一点，看一下明年长不长果。又没水了吗？看一下，还有一点。天哪，这个水池我觉得没有那么好。每天我们用洗澡那个水嘛。还有喝的嘞。是。这边可不可以打井啊？可以打井，一次打好像是4000块钱。能打得出水吗？它包不包啊？包。包可以，到时候有机会我们不忙的时候可以问问。在家这旁边打还是在哪里打的？不知道，要看一下。我们觉得哪里有水，我们就打哪里。老公，你看这芒果树年年开花，年年不结果。年年开花，年年不结果。是啊，没有结果了，不知道是为什么。太阴了，这里没有晒到太阳。看一下这里能不能爬上来啊？看到这个路真的会比较难进，看他直着上来能不能冲上来。4区都爬不上来。小舅子拿那个树来抵着轮子，太长了。你看，开到这里来了。到这个来了，这里的话上不去了，这里。怎么找？这几个小孩都特别喜欢爸爸。这几天怎么哪个都想跟老爸。四堂哥也来一起帮忙弄了，看一下要怎么搞。现在很危险，他那个轮子甩到下面去了。这下面是没有地方，那是空的。一甩下去就往那边倒下去了。现在这里是水沟，老公，你看，这里之前做路的时候有水沟。这个车刚刚我看了是一个4驱的，然后还不太好爬上去。
那天挖的这个泥巴太厚了，拿点家里的稻谷壳来垫着，给它有点摩擦力。那几个小孩在那里加油，这个都会学说中文啦，跟他的表哥表弟。让他再试试，现在已经出来了，看看能不能爬上去。最后的话还是爬不上去小舅子家这棵路，我们现在唯一的方法就是拿锄头来把这些泥巴捞开。我们在这里尝试了放那个稻谷壳还有沙子，还是爬不上去，再试试。因为那个骨壳不够嘛，现在弟妹去拿这个沙子，他们说越放越滑。啊，是啊，反正已经爬上来这么多了，再过一会儿再尝试一下就可以爬上去。弟妹去拿骨壳来了，去哪家拿的？从这里上去的话1公里。哦，亲戚家的是吧？不是，别人打米的地方。哦。要不要钱的？要。要不要钱？经过半个小时，终于能上来了。我们家这个路的话，还是挺困难的。上面这些嘛，都是干了，没事。这是那一段呢，堂哥家那里。天哪，太厉害了吧！他直接说到这里来，然后跟这个沙子倒在一起，直接冲上来，有点厉害哦。看到我们家这个路，真的挺害怕的。哇，这么多螃蟹！山里面的老公，这么大一只。每年雨季就开始有嘞。这个夹到人怕是受不了哦。太大了。你看还有这个山螺。是啊。一看就很好吃的样子。敢吃吗？敢。爸爸从来也没吃过，我说晚上我煮给他看，他敢不敢吃。哦，好。那我哟。这是今天堂哥他们去抓回来，然后小弟去买的。在东南亚越南老丈人家的生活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！沙子的话已经拉来了，然后水泥也够了。明天的话准备打前面的地皮，拜拜啦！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潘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秋。回来家里将近1个星期了，小舅子刚才打电话来说他家的稻谷已经收完了。这次的话我们也是准备回去了。今天的话带小秋，然后我们去买我们这边的水稻买几包给他带回去种。为什么要从我们这边带水稻种过去给小舅子他们种呢？在小秋家里他们家的田一共是2亩，而且1年的话种2季，每一季的话收那个稻谷只能收个8袋左右吹干净的话可能剩个7包这样子。7包。然后产量就是特别低，然后我就想着刚好我也在这边嘛，然后趁这次回去带一点给他们种，看看产量能不能提高一点。哎呀你谁叫你逗他的，不想理你。老公，你说他听懂贵州话吗？你应该不懂啊。其实你还别说我来家这几天我慢慢的看，然后越看越喜欢。你看等一下他要打你。那爸爸我们去了你们去嘛，你们是去买稻谷是不是？那好嘛，如果每个月好了多一点就不用买米嘛，不用买米了嘛。这一会儿要去干啥你？一会儿要去打那个田嘛，把那个田打起来种玉米。这个天太干了这个不是用不了的吗？新那个才可以的呀。让我就喝呀。等一下，那我们赶紧去买，然后回来。怕我们出门不带着他，每次都往前面跑。等我们啦。跑慢一点不是带着你了吗？老公
这2天的话，你看一下咱们这里的，哪个学校合适他一点的，你就找。啊，我买好了，买了2包，然后70多块一包，2斤吧，应该够了吧？应该够了。哦，那够了，我还买了一些玉米种，然后我们拿去发给他们。可以，就是我们家没有地方种玉米，要不，给妈妈拿去外婆家那边种也可以。没事啊，先留着啊，到时候要种那个山上面可以种的嘛。那山上可以种吗？啊，先买回去嘛。可以。你跟宝宝在这等我，我拿去寄一下。好，可以。啊，你的车轮胎要干嘛了，老公？没有，就是这个车嘛，没有那个胎压监测，我从网上买了一个这个小玩意来。把它安在轮子上面嘛，然后这样就可以看到轮胎的气有多少。这么厉害，比我们人眼睛还厉害。那当然了。发好了吗，老公？发好了，那个稻谷种我发过去。可以，还是没见过这小东西。小舅子他们今天都打田了。打田了吗？是，今天打了。看到没有？它会显示在这里。而且这个是太阳能的，它不用充电的，自己充电啊！太阳晒进来，它就自己充电了。这么小的还用太阳能打啊？有一个的话好一点，不然的话看不到。是啊，每次出门都是车开爆了才知道。都不知道哦。哪天我们再去加点气。还要加气啊？这个左后轮的话要减一点。减一点。可以的。走啦，小秋，我们跟爸爸一起去。把那个田犁了，然后种玉米。马上种完这玉米啊，今天打好嘛，然后明天就开始种了吧。可以。在干嘛？收那个什么稻谷啊？谷子。哦，我看看。哇，看着这么多人。天气好热。天气好热。是。哦，这快受不了了。快受不了了。就是我给你买那个稻谷回来了，可能要等几天啊。今年就种我们这边的稻谷，试一下，看它产量高不高。好啊。那你休息一下，满头大汗。感觉呼吸都呼不了。那边有这么热吗，小弟？现在很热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还这样问。我是看这里这几天都那么冷，我想问一下，那里热不热？38度，估计。这里不算冷，只是不得让你热。发到那边去大概5天左右，但是很快的。反正我们到那里那个谷种也到了嘛。要去打田了啊？他那边也有种啊。有啊，什么没有？都一样，农村里的都是有种。都一样的啊，农村嘛都一样。这一块大田就是我们家的啦，好几年没做了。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刚跟我老公来贵州的时候，还来割稻谷过。那时候我老公还问我说会不会割稻谷呢？这个如果说是种玉米的话，应该很好，因为这里是平的。爸爸也还有呢。有看。他从那几根下去。妈妈右边就是的。今天是2025年6月6号，距离高考还有1天。笔锋所至，心之所向。愿所有考生在考场上如游龙般自在，高考顺利，未来皆坦途。中国婆婆第一次来到越南亲家家里，和小秋结婚6年，2个家庭成员终于相互见到了。丈母娘拿出攒了好久的钱，请一家人吃饭，在饭桌上高兴的不停的碰杯，缘分的确很奇妙。不同国度的2家人，因为2个孩子成为了一家人，变成了一个大家庭。希望我们的生活会越来越好。今天怎么穿的这么漂亮？Tại vì đâu thì na cô đây muốn nó chỉ nghe đầm pháoกันนั่นน่ะน้อยปั่นสัตว์กันไว้นี่เลยอะไรนั่นเลยจำนั่นขา我老妈说
从你那天回来都是在家里吃的，今天想请你去外面吃一顿，就是问你这几天没在家里吃的有没有习惯啊？习惯了，不用了。都还本卖。我妈妈说，那里的话有很多东西卖嘛，比我们这里多。吃好东西的话，可以去看看有没有什么想买的，可以买一点。不要这么客气。等一下，外婆也跟我们一起去。像野鸡一样跑那么快。老公，斗鸡的话一抓就可以过来了啊。你和小舅子也是准备我们一家人去呗。好，你看一点反应都没有。这个鸡不好，谁说不好？晚上拿吃肉了。辣子鸡，老公。你看，你看这个像本地鸡一样。宝宝，你要不要去外面玩？今天这个车是谁给你买的呀？你们就坐在房间里面吹个空调，那个车马上就来到我们这了。坐外面太热了。等一下带你们两个去买玩具，好不好？不代表别去。要，两个都要啊。来吃。等一下妈妈要请我们去外面吃好吃的。真吗？真的呀。那我也要去啊。小秋，你去跟丈母娘说，不用那么客气的，我们都是一家人嘛。没事，中国妈妈从那边来到这边也挺不容易的呀，是吧？又不是说我们很近，天天都可以见面，或者说偶尔可以见个面，这个都是好几年才可以见一面嘛，是吧？那行吧，也不好去打扰丈母娘的心意。现在有门了，出去也方便了，不担心家里的东西被人拿走了。是，老公你拿着嘛，要不嘛我记性不太好。来做饭呀。好，就是你看宝宝还有小鸡的两个小孩，他们都在里面了。走啊，你做事嘛。因为去吃饭的地方有点远，有差不多10公里嘛，家里的人口又多，只能找一个车来了。走啊，那就是老妈说弟妹坐这个了。你坐事吧。那我们你坐那个大车。他不坐车，他想跟弟妹坐。那妈妈跟弟妹坐，我们3个还有丈母娘他们就坐车就行了嘛。我坐这个感觉很舒服的。好，那走吧。我要是想坐这个，那你们3个坐一个。可以吗？可以。本来妈妈跟小秋跟弟妹坐摩托车的，但是刚才小秋的外婆说她也受不了，上来都想吐了。考虑到她上了点年纪，然后妈妈就上来坐车上了，还有小秋。你知道为什么这里很容易晕车吗？那路太丑了，歪来歪去的，我坐后面我都有感觉想吐了。是摇来摇去的，谁坐都有那种感受。然后小舅子直接跑到最前面去。坐前面好一点。都还要本来越南妈妈说，现在她叫我去点了一些吃的嘛，然后你们就去看一下有什么就买，去嘛。跟外婆他们一起去，然后弟妹去帮你们翻译。好。我们来到每次就是这个接我们那个帅哥这里了。他家也是搞烧烤还有火锅的啊。是，这么热，我们要吃什么合适？火锅还是烧烤的？人多的话吃个烧烤吧，或者问一下小弟他们也行。老妈，你们要吃火锅还是吃烤的？都可以吗？但是你们挑一下嘛，都2个妈妈在那边装。找你看，你给你找，先给你挑看。他想看你，你看看。你给你挑，现在就是要不然这个嘛，这个是烤啊。那也可以试一下我们这边的。这3个小孩先给他们点水，他们从家里面来一直说太渴了。因为天气热嘛，今天丈母娘是穿着妈妈从中国带来的旗袍出门啊。老妈这里的话是我们附近最好的，然后呢，这里有卖很多东西。我看你的包包都坏，等一下我给你买一个，好不好？好。这一家的话有卖很多中国的东西哦，看到跟我们那边一样的。后面那个抱小孩的一直盯着丈母娘看你，出来炸街了。这个衣服好看，这个旗袍好看哦。妈妈，这里有卖包包，走，我看。你问他一下，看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太贵了就不要了。
你不用把它都还没问呢。我给你买，你就挑看看你喜欢哪一个，就是能多放一点东西。我看平时你想放一些东西都放不下。问问丈母娘有没有看上的小包包，叫她背上一个，再穿上这个旗袍，出门的话，整条街最漂亮的。我告诉你，刚才有个开货车的，就一直盯着老妈说：“姐姐，我爱你。”说你们的话，丈母娘什么反应？老妈歪过去说：“你这人是干嘛的？”就是我们走到前面那里，那我听不懂。可能别人看着好看嘛。我都笑了，不是，这旗袍在我们这边是没有，这是中国的。看这下子气质好多了，就买这个了。脸红啥？丈母娘？他会有点害羞，第一次带包包。他们一直夸妈妈这个旗袍这么漂亮，叫我回中国给他们买一个。修身哎。哦，对了，你可以问一下他这里要不要，到时候订一些货来，给他批发，跟他说这是老板娘是吧？是。哦，那可以啊。他们一直谁都盯着妈妈看。进来吧，他们都弄好了，走吧，进来。菜已经上齐了，搞了2个烤盘，还有2张桌子，因为人多坐不下嘛。妈妈，可以差不多准备吃了。我们2做点啊。我们马上就烤好了。没有。老公啊，我去问一下哥他有没有辣椒面。这个有点酸甜，怕老妈吃不习惯。哦，好，那你去。uống một tí đi. Con mời bà cứ uống thoải mái nha.妈妈说，今天他请客，叫你多吃一点。好，谢谢。来，把碗都给你。啊？我们家吃嘿。你吃哪一个？可以吃的。还有把面两个等等。老还要摆黑鸭母哈，那焖板那种哈，你说那个订不干母啊？越南妈妈说，今天的话不醉不归哦，不知道下一次什么时候才能见面。Mọi mẹ đừng khách sáo bà ngại. Khách sáo thì làm mình phẩm vào chứ làm. 越南妈妈说不客气。小秋啊，叫外婆也多吃点啊。Bà bảo bà ăn nhiều một tí. 我看到她都没怎么动筷。不是，他是看到我们是中文嘛，他听不懂，所以他就一直坐着听我们说。然后老妈他们说完，我要翻译给他听，他就笑一下。老妈，你看这个，都给你们2个安排好了。是。这个好大。可以，知道吗？好大这个。妈妈，今晚要好好开心。你看你在家的时候，看弟弟他们也没去过哪里，然后呢还喂猪喂鸡这些啊。大不了。这样噻。就是这样说妈妈。怎么？叫你蘸辣椒。好。好吃。哇，又拿了1罐回来。今天丈母娘还有老妈真的是开心啦。这个是刚才那个帅哥他的老婆，也是个子很高。我说他的个子也是很高。1.7米多。比我还高。他的腿。跟我差不多。